恭喜李居明大師，恭喜潘藝倫導演，大結界2025之愛恨日本這個妖精榮獲多個國際獎項，包括美國薩克拉門托獨立電影節最佳製作人大獎、美國洛杉磯 Prestigious 國際電影展最佳玄幻電影、美國無國界國際紀錄片節觀眾投選最具影響力卓越大獎及卓越紀錄片、西班牙巴塞隆拿星球電影節之優秀導演大獎，同埋2025 ARFF 巴黎國際電影節優異紀錄片大獎。誰的聲音激起伸縮天界在上演，界中遇見大聖金剛歡喜變天。莫說小小花貓怎解多巧善，燈光幻化天貓為寂寥。何必擔心天交戰水火在變險，金剛黎面道變妖魔不再搗癲，幻想化貓寶天雲光影飄星電，火影還變本尊法在前。轟呀轟！尋夢去，魔力已退，妖孽已追，不再追。夜似水，夢似水，佛法僧你未倒退。神在笑，佛在笑，貓在叫，不渺小。活我心變石化金，有大聖金剛道苦道解困。轟！瑪哈巴加拉水下，轟！達拉庫吉利庫阿庫轟！誰的貪真掀起火焰，正戰又上演，一觸萬變大聖金剛先發震天，調情光影千千佛轉出千千線，三色幻化天貓法在前。何必擔心天星交戰七國在犯險，金剛護佑道變妖魔不再搗癲，用光是威寶天雲三界可變面，火影還變本尊法在前。尋夢去，魔力已退，妖孽已追，不再追。夜似水，夢似水，佛法僧你未倒退。神在笑，佛在笑，貓在叫，不渺小。活我心變石化金，有大聖金剛道苦道